简佩恩狠心亲手把母亲送入狱，遭轰不孝。他痛心新家丑，这十年一直替妈妈。简佩恩狠心亲手把母亲送入狱，遭轰不孝。他痛心新家丑，这十年一直替妈妈。本土剧女星简佩恩过去十年帮妈妈还债，日夜接戏导致忧郁，肿瘤缠身，最后还被逼到宣告信用破产。这几年她淡出演艺圈调养身体，谈到母亲只表示希望她真的能有所领悟。根据周刊报道，简佩恩的母亲19岁就生下她，每当生活不如意就把过错推到她身上，让简佩恩从小就很自卑。父母离婚后，他被送到南投外婆家，看到同学都有父母疼爱，简佩恩就会觉得自己是爸妈不要的小孩，时常躲在棉被里偷哭。后来简佩恩演戏出道，却没想到他为了满足自己的物欲，装可怜向我身边的好友们借钱，借到我无力偿还。整整长达十年，简佩恩都在帮妈妈还信用卡债，导致自己健康出问题。后来债务像滚雪球般有增无减，简佩恩无力偿还，只好抵押房子。他说，我那时候薪水根本支付不了每月庞大的贷款，但我是他的连带保证人，硬撑了几年，真的没办法，最后只能宣告信用破产。那时的简佩恩每天都过得心惊胆颤，生怕有黑道上门讨债，没想到过去眼泪都不自觉地掉下来。他自嘲那时哭戏就是这样磨出来的。就算简佩恩努力工作帮妈妈还债，但妈妈十岁之位，2007年因假扮贵妇诈欺而被判刑。这次简佩恩心一横，冒着被骂无效的危险，决定不出钱帮忙上诉，希望母亲能痛改前非。在妈妈入狱的这几年，简佩恩淡出演艺圈修养身心灵，她也向母亲喊话，我是奶的女儿，照顾奶是义务，但奶这辈子的功课要自己发现，自己完成，我无法帮奶。她已经尽了该尽的孝道，真的很坚强耶。